多样东西多花一份钱。现在我输了，买的也不多，以前买了人就再没怎么来过。也不多。虽然给我表演了一出嘴硬心软，最终呢，他还是把这猫架安好了。长大了，小猫猫。过来，来，小猫，赖爷，大赖。进来，三图，进来。还不进来？太可爱了，这卓别林主动坐这里啊。虽然删除表现的十分的友好，但是他在这里确实影响小猫的发挥了。于是我把删除请了出去。删除走后呢，小猫胆子确实大了许多，也敢踏出家门了，准备去外面的世界闯荡闯荡。看小猫了啊！小孩。卓别林和咕噜咕噜勇敢的踏出了第一步，但是呢，很快的就回来了，因为元宝实在是太猛了，在这块呢疯狂的挠玻璃，挠窗户呢。后来的小黄猫咕噜咕噜呢，还想在这块坚持一会儿，但是小孩的专注和钱包的叫声给了他莫大的压力。回来了，害怕了。咕噜咕噜回来之后呢，直接就去吃猫粮。或许呢，他也懂得吃点东西压压惊这个道理。而卓别林呢，对这个猫架情有独钟，一会儿上去，一会儿下来，非常的喜欢。第二天，疯狂的吃哈，你俩，本来呢，这是一个平静的早上，只因为我出去拿了一卷卫生纸，元宝呢就疯狂的冲了进来。当时呢，我是真没当回事儿，因为元宝之前跟小猫见过，不知道为何这一次咕噜咕噜的反应竟然如此之大。哎呦我天哪！这咋跳上去了？他就是趴这儿，就顺着就是爬上去，老快了。他不太吃亏了。他俩躲那里他也行啊，他俩。下来了，不要自己跳下去，这么猛吗现在？啊，别跳下去摔死了。下，这不下来了吗？下来了，快去。你这也太猛了呀！啊，下完了呢。不动的吗？这是我第一次看到小猫在猫砂里上厕所，我就特别的好奇，他们是怎么知道在猫砂里上厕所的，又是如何保持自己的清洁的呢？毕竟呢，咕噜咕噜好像很愿意趴在猫砂里。